伊伫伊做了做成功啊，做啊抽水啊咧吼，我来讲真少啦吼。啊，像有名，啊，咱顶年参加美国的诶日本的比赛了，那么就世界奖全国吼，啊，咱去比赛就世界奖。哦，日本要着世界奖无简单嘛，会当讲食饭店咯。即多年来拢推咧推销咱宜兰宜兰盐水的面吼，咱伫台北县吼，会使讲起码来讲着宜兰县的面吼，拢甲咱比起，感谢饭店吼，会使讲拢说咧安。 啊，咱真侪咱的咱浪费，拢去行销咱的米吼，基本上是爱靠行销的啦。各位大兄大嫂，大家早安，大家恭喜，大家好。宜兰县的 SE 农为主，农业非常重要。感谢咱宜兰市农会呢，会当伫三巨头拍拼，认真用心，还当讲哦，咱的宜兰盐鲜米，啊去甲咱新北市去卖，一公斤卖到3万6，咱实在卖10公斤尔。 这钱呢，就捐给慈善机构、孤儿院啊，是咱这弱势团体啊。所以呢，会当讲吼，啊，记者来访问，前来宜兰的米会当卖到这么好，因为呢，大家知影讲宜兰县一年只有一起稻作，让农田有适当的休息，无农药的残留，所以呢，咱的米呢会当销到日本去吼，啊，几落千吨啊，所以呢，这就是咱宜兰县咱的农民的后代。 这个够奖赏，来咱的农民拍拍下者，连模范农民，谢谢你们。啊，为宜兰的争光吼，来当讲吼咱宜兰县发光发热。同时呢，咱的市农会呢，啊，大家知影讲吼，农产品推销甲非常好，啊，咱的鲜美优质米，啊，够咱宜兰盐鲜米，啊，够咱大家知影讲吼，啊，咱的这個南国的这是，啊，咱的宜兰市农会呢，咱的肉粽是上盖好食，盐果就拢全力的支持吼。 那所以呢，贝桂郎农会都继续来贝。今天呢，市公所跟市农会特别举办了今天这一场这么有意义的活动，特别来颁奖给你们辛苦的付出。所以呢，未来宜兰市公所也会更努力来跟我们市农会做密切的合作跟配合。未来我们的农友、农民都好。 希望能够从事生产的部分呢，让市公所跟农会共同来合作跟配合，让我们的农业发展更升级、更提升。相信呢，我们市公所在代表会的全力支持之下，也会全力来支持我们农友。那在期许新的一年里面呢，我也祝福所有的农友跟我们的市农会未来都怎么样，收获满满。 所以在这边最后，我要祝福各位身体健康，兔年行大运，祝福大家，谢谢。最年轻的议长，其实我要跟大家报告，全台湾上少年的议长30多岁尔，哦，啊，我伫全国议长少年度应该是伫倒数的，应该是伫头前，应该是前3、前5议长。 咱宜兰县啊，咱咱台湾县宜长其实已经开始普遍伫年轻化啦吼，啊，所以即阵毋是上少年囡仔拢回完，都转来伫故乡，来伫重视着咱农业的行业，所以青年农业是咱未来农业的一个根本，要哪互即个继续到。 啊，继续搁甲延续落去，或者少年囡仔愿意倒转来故乡，投身伫农业的行业，来伫来阮为了咱地方来伫拍拼。
我相信这点是在座咱所有咱的贵宾也好，咱的民意代表也好，咱所有的农民爱共同来同齐拍拼。最后，顺德威迪家再次感谢，就是恭喜咱所有的模范农民会使得到这个咱的农民奖。嘛，要预祝咱所有咱在座的中冠贵宾身体健康，阿家平安，感谢大家，谢谢。你也认识啊，学长哦，哦，你的。